醒醒醒醒！谁在说话？柳少，醒醒醒醒！柳少，有不就是一声鸟叫吗？吓成这样。不过这种颜色的羽毛、啊、还真是少见。刚刚我好像被拉到梦境里面了，一定是他。 他唤醒了我，什么梦境？你刚才明明就只是摔了一跤呀！怎么回事啊？也就是说，你是进入到迷雾里了。那我没事就说得通了，因为我一直以来都在找过去，我没有被师傅收留之前的记忆，所以我说这里的幻术啊，对我没用。 是啊，没错，少记的一些事也不一定是坏事啊。哎，这羽毛真漂亮，我长这么大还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羽毛。也是啊，还要谢谢这只鸟，不然咱们柳少把我给忘了，我就亏大了。嗯，不错。而且那只鸟就像是太阳的颜色，还有啊，那只鸟有三只脚，你说是不是特别神奇？ 太阳，怎么了？据说妖灵上身的本体就是三足金乌，而太阳，也是三足金乌所化。这么说来，这鸟是灵狐<活>，快追！他们从迷雾中消失已经一个时辰，看来又要无功而返了。重儿，当年你在迷雾中只待了一刻钟就被逐出。 而他们却能在里面待这么久，本侯倒觉得，他们说不定能够成功。 我知道，你去救他。我？嗯，药灵上神是女子之身，她不喜欢男子近身，你去。这上神有志气，我喜欢。嗯，看我的，小乌。 你看这里潮湿昏暗，一定吃不好睡不香。这样吧，你跟姐姐回去，姐姐家呀，那有良田万顷，姐姐带你吃香的喝辣的，而且我还可以给你住一个纯金的鸟窝，如何呀？来不来？ 这么轻易就抓到了，我今天肯定是吉星高照。哦哦哦！他们拿到了，走，跟我去接应他们。你们两个留下。 柳梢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这么烫，你不知道松手吗？你指着我回头给你买药去啊？陆离，我发现一个秘密。什么秘密？啊？你对我越凶，说明你心里就越关心我。我告诉你啊，嗯、我卖艺不卖身，别想赖着我。 手上抓着不烫吗？不烫啊，怎么可能烫呢？我可以用真元相阻，我可以离开它的温度的。可这是药灵上神的灵火，怎么会轻易就被控制呢？你都能那么轻易的拿到金乌，我怎么可能就控制不了它呢？你现在赶紧出去吧，别说这么多了，免得再生出别的事儿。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，赶紧的。你拿好了，拿好、哦。